在网络上买衣服却担心穿起来不适合吗？今天就教你如何用 Vidnos AI 的 AI 换衣工具，线上就能快速试穿。首先，搜寻并登入 Vidnos AI， 接着点选 AI 工具，再点选任一个进去，然后点上方的免费 AI 工具，这里可以看到很多不同功能。今天我们选择 AI 换衣工具，先上传一张人像图，选择性别后就能挑选想要更换的服装。点选立即更换，系统会马上帮你完成。另外，你也可以自己上传想要替换的服装图片，调整要更换的区域，并设定服装的种类，像是上衣或套装。最后点选生成，等待一下就完成咯。你还想知道哪些电商的小知识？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我是东东哥，关注我，按赞、分享，跟我一起动起来！